你怎么会在这里？你和他不是一路人，回到我身边了。 什么事都有个价，事成以后，你会得到1500万，钱我不要了。只要可以，我愿意放弃一切换回他。我害怕哪天一觉醒来，你就离开我了。不会，我希望每天睁开眼睛都能看到你。 是什么让一个剩女觉得钱是个好东西？我在做一出生，不过是逢场作戏而已。我觉得这世上会有一个无条件爱我的人。秦璐，我爱你，我爱你，我爱你。 我是骗了你，骗就骗吧，就像飞蛾一样，明知道会受伤，还是会笑着花飞过去。 演出的时候，高导我就是有一个这样的剧本。谁可能比较更加贴近邢璐这个角色？当时就想到了刘亦菲。邢璐，露水的露。他也很喜欢这个角色。他不会喜欢我的，我配不上他。感觉到这个故事会有很大的挑战。我们两个他倒地以后，那个状态。最大的一个问题，你比如说我们第一次拍这个水戏。3、2、1。 水下那场戏其实我还比较理智，水下摄影棚是5米，模拟的是一个空中掉入水里的，所以在现实中拍，我们是从一个小高台，然后我自己翻下去，所以它有2个威亚牵着在水里面，有一个威亚是往下拽的，然后有一个威亚拽完往上拉的。把下巴睫毛的都看一下，再用嘴巴去吸，那么这样的话你会安全一点。 憋气，看你能憋多久。一昼夜都得在水里不停的去拍，大概拍了20多条吧。因为到下面因为气不够了，你知道吗？我觉得他是一个为了自己的角色可以拼命的，包括跳。几乎是不顾自己。而且爆发力很好，有的时候就是会吓到你。 他有很多可能性在身上，有很多这种仇恨呐、矛盾呐、极美好、极度这个悲伤的东西加在一起，把这个都装进去的话，就发现这个人不崩溃是很难的。所以我想，这也是我的幸运，真是没白选你。能有这样的一个忘我精神，本身就是一个男人。OK， 好，过。 我们这部戏应该是大家都全心投入的，所以就希望大家11月7号可以去影院看一看。我害怕哪天一觉醒来，你就离开我了。我不会离开你了，不会。爱情是甜蜜诱惑的唇齿相依。 爱情是每一景遍布的冒险旅程，爱情是充满惊喜的童话世界。从现在开始呢，
你只能疼我一个，要宠我，不能骗我，答应我的每一件事情都要做到。想吃什么？早餐。别人欺负我的时候，你要在第一时间出来帮我。放下。我开心，你要陪我开心；我不开心，你要哄我开心。你好。永远都要觉得我是最漂亮的，梦里面也要梦到我，在你心里面只能有我。景璐，我爱你，我爱你，我爱你。这就是我想要的爱情，你愿意买单吗？嫁给我。你以为我跟你上床了，我就要嫁给你吗？好，我这边好了，预备。其实这部小说呢，是一个有关爱，嫁给我好吗？有关金钱，这只是一桩生意，什么事都有个价。钱钱钱，包括有关对于一个人的灵魂的干净问题。是什么让一个圣女觉得钱是个好东西？余藏贤的小说也是第一次出让版权来完成电影作品。其实我感受到的水，它实际上是深渊，你是抓不住东西，是要把你的希望和你的一切都要吞噬的。他已经把灵魂卖给魔鬼了，所以他的努力在救赎自己的灵魂。那么他在寻找他的爱的过程中付出的代价也是惨重的。他这场戏基本上就是很绝望，他就蹲在那儿就难受，这是一个心灵挣扎。是拍摄的过程中其实遇到了很多很多的困难。这边为什么不下呢？这不是拿演员开玩笑吗？再来，从头再来一条。下。好，来了，预备开始。将近一个月的困难就在那克服完成了。你他妈疯了！你就是张嘴，我就问你的心跳吧，滚！他印象深刻就是他跳楼的戏，看似简单的工程需要反反复复跟市政府商量。你有什么想不开的？你非得跳楼？那也是进行弄的。走开！他的看点就是他一定不是一个简单的爱情故事，强忍的把这段爱分开。我到底做错了什么？他这里头既充满了童话，抽认出来，又充满了悬疑。But love never died。 他应该说跟电视剧是一个完全不同的理念，我觉得每一个细节都可能表现他的生命。行了，夸眼泪就马上要下来。另外在制作上应该说是更加的精良，我们把有可能在类型片和娱乐片里看到的元素在这个爱情片里头都会有所包容和完成。我现在缺啥今晚他先完了。对啊，我也希望他们能写都快交了。辛苦怎么样？怎么样？有钱不是罪过，贪婪才是。钱钱钱！是什么让一个圣女觉得钱是个好东西？就是张嘴，我就问你的心跳吧。我到底做错什么了？你什么都没做错，我不想等到人老珠黄的时候再后悔。你可以一直画画，画到80岁，但是我不想一直到死都住在那个只有一张床和一堆卖不出去的画的房间里，你懂吗？这只是一桩生意，什么事都有个价。你这么做会毁了他的。他已经把灵魂卖给魔鬼。
心诺，嫁给我吧。시청신이라는역할이그리고자기가누려왔던걸포기하고자기가누리고싶은거뭐그림그리는거를사랑을듣고떠나거든요 Sorry. 空姐制服在机场里面拍空姐的戏的时候，其实感觉蛮神奇的。这个女主角呢，她努力使自己的生活美好，她受到她前男友给她的极大的对她心灵的伤害。哎，我认为一定是爱的。你和他不是一路人，回到我身边了。我们没办法站在道德的优势上去评判爱情。你是有底线、有坚守的人。我在这部戏里面，行路的闺蜜是属于倾诉的对象吧？我醉得一塌糊涂吗？他怎么那么看你？我靠，你疯了吧？怎么了？你不会明白的，我也不能说。可以从他的眼神里真的看到忧伤。你这么做会毁了他的，你不要自以为是了。徐母这个人，他是一个非常孤僻、封闭，他受过一些伤害。你是不是很崇拜你父亲？他自杀死的。这个爸爸是一个关键的闪回人物。是因为这个爸爸影响到了这个孩子的一生。这次演一个赛车手，我跟 Rain 在那边像真的赛车一样。我认识的人사실상 happy ending 이라고생각을해요그런데어떤식으로나오지는잘모르겠어요我愿意放弃一切换回他。希望大家也能够多多支持我们的露水红颜，走进电影院去看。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电影院看哦。여러분들도기대가많이될거라고생각해요로송은로송은많이사랑해주시고사랑합니다와이님은再见。携着刺骨的海水吞噬你，无名指上他送的戒指嵌进肉里，我知道如果他再问你一次嫁给我好吗，答案你已经准备了很久，你愿意说一万遍，我愿意。叫醒来，你就离开我了。
徐成军，行路，露水的路。嫁给我好吗？爱情会忽然出现，爱情会。